你们当然都可以在这边 Play 商店上面哦，比如说我前面有示范过嘛，你可以找一下徐志摩，徐志摩 OK 哈、哦，那徐志摩呢，按搜寻啊，最好以后啦，还有很多其他你喜欢的作家，对不对？或者是某一些作品，或者某一类的文学性的这些东西啊、哦，都可以在 Play 商店也可以被找得到。那你可以发现哦，这里面的话呢，找到的第一个有没有，就会有一个叫徐志摩，然后后面有一个人的名字哦，应该很熟悉。那你当然你可以点进去啦，你会发现呢、啊，其实啊、哦，我们用那个就是 PhoneGap 哈、哦，它能够做到就类似长这样的效果。那基本上呢哈、哦，你可以放个图啦，放一个大大的一个按钮，然后底下一个清单哈、哦，然后呢，你可以直接去切换它不同的页面。然后它也可以有个 home 有没有？也可以回到这个主页啦。那实际上它感觉起来就很像是一个网站，只是说呢，它这个网站哈、哦、是把它缩小版。另外的话呢哈、哦，上面会有比较漂亮的图示，还有一些简单的一些这个样式啊，比如说像那个清单是有圆角的，好、哦、啊，可以让它看起来啊，甚至未来也可以做一些彩色的，比如说我现在这个有点黑，比较黑白的色系嘛。灰色系的，但未来你也可以怎么把它用调色盘调得非常的漂亮 ，OK， 可以，你喜欢像什么 Hello Kitty 那种颜色啊，也可以调得出来，哦、啊，至于要怎么做，我们按部就班来看一下，啊，所以哈、哦，后面我会希望说，请各位哈、哦，也是做类似一个文学家，或者是说一个文学作品，或者是说某一类的。这个都 OK 啦、哦、主要还是以那个跟文学性有点关系的、哦、为主 OK， 然后另外当然可以安装啦，安装的方法如果 你想要看看的话，我是建议你可以把它安装，不过目前、哦、我现在只有在那个 Google 上面有，所以如果你是 iPhone 手机的话可能就会有一点问题 OK、哦啊、至于其他的话你可以找找看有没有你想做的相关的作品，但是找找看有没有、哦、如果没有你也可以再试着去做做看、哦、好，第一个啊，第二个的话就注册、哦、那另外当然相关说明我刚刚讲过了，其实这边都有，有没有啊？说明档在这里，外挂在这里。不过、哦、其实真的要了解一个像这种的产品、哦、怎么用啊、哦，真的还蛮花时间，很多地方都要自己摸索。啊，我当然已经摸索出一条路线了哈、哦，简单一点点的。但是其实还有一些东西，如果你想了解，我刚刚没介绍到的话，答案都在这里。只是、哦、你需要花一点时间，再不然你就 Google 一下，看看有没有善心人士、哦、在上面 po 一些他做过的部落格文也好，或者是说最好 有人拍影片教你怎么做会是更好的、哦啊、但是这是需要有一些善心人士帮忙、哦、OK， 第一个、啊、第二个的话我们就来看102这怎么做，我们的目标就是怎么样把资料跟图放进去，然后做出一个 app 出来。今天非常简单，就是四个页面哦，也就是点进去的话、哦、它一定是会需要第一个就是首页啊，首页上面有这样的，反正就上面有大这个导览列，底下有一个清单，哦、啊，清单点进去可以有这个下一页啊，总共我有三页，我只有印第一页出来，那要怎么做哦？细节部分的话我有放在那个我们102底下有个程式嘛，你点开来就有相关的叙述，你就照着做啊，我待会会按照这个顺序做一遍给各位看，但是请各位注意一下哦，动作请不要做错，因为只要有一个地方做错后面就全盘错了 OK、哦、你只要做对啦就非常简单，所以一请各位先开启那个 Dreamweaver， 这应该没问题吧、哦、啊，另外的话 Dreamweaver 如果你要开的时候哦，假如你的电脑是 Windows 7以上的版本的话，请你不要点两下哦，你就按右键哦，右键里面有一个叫什么以系统管理员身份执行就可以了。好，如果你是 Win8、Win10 的话，你可能要用这个方法，否则它点两下好像会跳出什么无法执行的讯息。但如果因为我们现在是 Win7 啦，因为我们是 Windows 7，所以没有这个问题，直接点两下就可以了。好，记得应该是就是上一就是在我们这个里面啊、哦，这个里面的这个资料夹，反正就点两个资料夹的这个执行它。那接下来的话，我要做什么呢？开起来了嘛，对哈、哦。啊，第一件事情的话，请你先把它的那个
开发者的外观哦，因为我习惯呢这个外观哦还是改为传统的，所以呢第一件事啊、哦、可能要注意一下，把这个设计师有没有改成传统的。为什么？因为改成传统的哦，有些功能比较好找，不然设计师有些功能不好找哦，所以第一件事我会习惯把它改成传统的。 OK， 好，改成传统之后，第二个的话呢，那我需要做什么呢？哎，设定 APP 的网站哦啊，首先第一个，他说我这边有写嘛，新在桌面上新增一个 APP 的 APP 102 APP 的资料夹，所以请你先在哪里呢？先在你的桌面上按右键新增一个资料夹，名称就是叫102 APP 这样子。那目前是一个普通资料夹，里面没东西，那我们将来会把这个资料夹变成一个网站。那其实实际上一个网站、哦、本身就是一个资料夹，那只是说我把网页通通放到里面去就对了。 OK， 所以第一个、哦、那我要怎么到那个我们的、哦、所以第一步、哦、啊，第二步的话呢，在 Dreamweaver CS6 里面呢新增一个网站，并且连接到桌面上这一个资料夹、哦、啊，第三步的话呢就是新增一个空白的网页存成 index.html 哦，一二三哦，所以一先在这边做没有问题吧、哦、第二步的话呢，请你开 Dreamweaver 把它改成传统的，然后并且、哦、在这边找到呢不是直接开新档案哦，直接请你先到它的第二步哦，请你到它的这个上方的功能表列里面找到网站，网站底下有个新增网站，因为呢一个 APP 本身就是一个网站，所以呢特别注意哦，你不是新增一个档案哦，这个一定要注意哦，一定第一步哦，这个是一啦哦，传统的这个啊，就以后做完就 OK 啊。第二步的话呢，请你就在这边找到网站里面的新增网站，然后呢名称我们也许也叫102 APP 好了，反正这个只是个练习，它的名称叫这个，那它的资料夹在哪里呢？浏览一下，就请你找到桌面上我们刚刚不是有放一个这个吗，102 APP 就这个，意思是说我存好档我就把它放在桌面上就对了，按选取选那个桌面上这个有没有啊？当然、哦、这个步骤不是一定要这样做，你如果假设不是放桌面，你是放低碟，你也可以去选低碟没关系，我只是因为放桌面上比较好找、哦、OK， 所以传统，然后网站新增网站，然后填上它的名称，告诉它桌面上有一个资料夹，按储存就可以了。好，这样的话呢基本上我们就已经完成建立网站的步骤，那它的最大的差别就是说会在我们的右下角会看到网站的名称跟它所属的这个档案的位置、哦、啊，目前里面呢完全是空的，只有连过去而已，所以接下来的话、哦、我们要建一个什么呢？再来就是档案，新一个档案哦，放在那个哪里呢？放在这个网站里面，所以开一个新的档案、哦、档案里面开一个新的档案，接下来的话呢请你选择文件类型，一定要改成HTML5， 因为如果要做 APP 的话它只能够接受这种格式哦。 OK、哦、所以如果你没有改成 HTML5 的话也会出错，所以我把文件类型改成 HTML5。 OK、哦啊、接下来的话呢、哦、有没有档案，开一个新的档案，空白的、哦、HTML 按建立就可以了。这个时候的话呢我就已经建立一个空白的一个网页，里面什么都没有，那当然你可以按分割它就切出来，设计就是它表面上看到的，分割就是说它里面放的跟外面的，也就是网页结果啊，这个是里面的程式嘛、哦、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先存档好了，先把它储存。档案的话呢请各位注意一下、哦、请你把这个档案的名称存成叫 index， 就是 index、哦、因为一个网站的首页一定要叫这个名称，你叫别的名称不对，拼错字也不对。 OK， 一定要完完全全照这个按储存就可以了。好，那你会看到这个地方就会出现 index， 那里面的话目前是空的。好，那我们待会就是在这边要开始做一点事情，做什么呢？就是把102刚刚看到那个完成的画面做出来。 OK，
应该没问题吧哈、哦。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哦。第一步先完成哈、哦，所以特别注意哦，一定要按照步骤来哦，你不要跳着做，因为之前有同学直接就跳过新增网站，直接新增档案，那当然结果一定是错误的哈、哦。